我們看到美國因為 AI 就把很多的 engineer lay off， 現在開始又覺得有點後悔，不應該 lay off 那麼多人。現在最大的情形就是在 AI 這個浪潮裡面，因為我們看到的在教育得到幫助，做事情有一點效率。可是這些有效率的東西到底賺得到什麼錢？對於這一次 AI 的東西有一點點影響，是最近的。下班为线，小鹿帶你看世界。這幾天呢，亞洲的科技股是全面的重挫，從 SK 海力士、三星，再到台積電，還有日本的半導體設備，都承受了不少的賣壓。市場上面呢，試着在回答一個問題，就是 AI 到底值不值得有這麼多的投入？而如果 AI 的需求這個曲線變化了，對於台積電的需求到底應該要怎麼樣精準的評估呢？今天為你邀請到前台積電研發處的處長楊光磊再次回到我們節目上，歡迎處長。謝謝盧小姐。處長想請教一下。這幾天大家的心情應該都頗鬱悶的，可是我就是不太理解，說是幾間科技公司他們剛剛才開出來的財報，其實都是非常亮眼的，尤其台積電它的這個成長其實是歷史從未見的創新高。可是為什麼從它公布財報那一天開始，台積電一路下跌，而且不只是台股哦，包括了美股幾間重要的科技公司，他們的財報數據也是很好的，但是市場上面不買單，投資人在擔心什麼？我想跟之前的確有一些預期心理啊，那大家的確從各樣從上再早的這個法說會都有提到這個這個需求現在的需求是歷史上面那種超級倍數的影響所以可能大家對這個期望值變得很高，你知道人就是這樣的期望越高即使他做得很好。他還是沒有辦法達到極高的期望，當然這個部分。另外，我覺得多多少少大家在看現在的 AI 投資的時候，主要是說到底這個 AI 投資，包括這些大公司 AI 投資裡面，透過這個 AI 的這種東西，到底賺了多少錢？對 ，OK， 因為有很多免費的 AI 工具是賺不了錢的，然後原來的很多的業務是不是可以透過這邊來賺錢？然後 AI 是不是真正的去改善了很多這個公司的體質，擴張這個另外 AI 應用的這個所謂的市場？目前還沒有看到很快的一個結果，因為大家大概都認為這些 AI 的投資，這些大公司的 AI 投資的回饋可能要到2028年以後才可能會發生。那因為這樣子的時候，大家心理上面可能有一個隱藏的這個事情，投資是為了未來 ，OK 可是現在它會不會在短期的時候會不會碰到什麼問題所以一旦有風吹草動，很多人就會有一個很奇怪的反應，就是期待越高，然後心裡又害怕一些可能會產生的所謂的早期有所謂的 AI bubble， 我倒是不覺得 AI 會泡沫，但是 AI 的用這些算力做出來的東西這個果效跟最早因為 AI 所產生這個驚人的這個改變的這個事情，這些改變會越來越小，越來越沒有那麼強烈還是很多的東西，所以 AI 需求還是在，只是這個需求跟原來的期望的這個成長的速度可能沒那麼高。那這些東西，然後尤其是前一陣子是主要是來這個所謂的 punish 那些花錢包括 Google、Tesla 這些人花了很多的錢去建置 AI 的資料中心部分，可是他們從這樣子的花錢能夠得到的 return 並不，雖然他的財報還不錯，可是這個跟他的花的錢的比例不太成比例，所以才會有一個短期的這個影響。那等到有一天，也許剛剛講到未來幾年，真正就是看到 AI 有回饋的時候，它又會再回來大家就說這是 real， 這是實際上發生的事情，因為大家現在看到的都是比較未來性可能會產生的果效。但是理論上來講，買 AI 花錢用 AI 的人，他比較容易受到懲罰。可是做 AI 的人，做半導體的人，理論上是比較不會。所以當那一天 Google 發現財報的時候，事實上半導體股是漲的，然後這個買家跌，
但是這個賣家是在漲的。Okay. 對，但是當然有很多東西，因為現在很敏感哈，任何一個風吹草動，包括其實跟中國這個 DPUV 啊这些長晶啊 EUV 做這個東西，其實一點關係，跟台積電說實在沒有什麼直接的關係。但是因為敏感啊，大家就很怕會不會又有未來可能會有另外一家中國公司起來跟台積電競爭，那因為會有一些影響這些東西。那當然對台積電來講，可能是跟需求沒有那麼強勁了未來的需求可能沒那麼強勁包括我相信台積電在法說會裡面特別有提到這個margin 這個毛利率 percentage 百分比是有一些降低，因為你要投很多的東西。其實過去這個事情早就發生，當我們有個新的製程出來，要蓋新的廠，要去花很多錢去買這個東西，本來就成本本來就會這樣的。通常一個新的東西就會讓毛利率下來一點點只是因為過去台積電的毛利率一直在往上升，上升的原因主要也是因為需求很大，然後價錢很好所以在這兩個這兩個消息的衝擊之下，很多人期望的是看到毛利率只有往上不往下的東西，所以一旦你有一個消息看到會往下的時候，很多人就會有一些過度的反應。理解。其實從理性上來講，它本來就會這樣子。我跟你們說，最近我看到一個數據超級驚人的，就是我發現其實有非常多的人在看下班國際線，但是呢，有超過1半以上的人沒有訂閱。如果呢，你一直都有在看這個節目，也喜歡我們選擇的內容，我想拜託你幫忙，幫我們做一件事情，就是現在趕快移動到訂閱那個按鈕，按下去吧。因為呢，這個動作可能不花你1秒鐘的時間，也是完全免費的。但是對於我還有團隊來說，就是非常重要的鼓勵。我看着你們的訂閱，我就有更多的動力，把這個節目做得更深更好，長期的陪伴大家。請大家幫忙按下訂閱，下班國際線。中國的 DUV 還有長興存儲，我們馬上就要來聊到。不過來理一理這個邏輯，處長您的意思是說，其實，在前一陣子市場上面說，只要 AI 的需求存在，包括像 GPU 啊、HBM 啊、CoWoS、台積電的需求就是一路往上，所以看到前期那麼亮眼的漲幅嘛。对。但是後來看到像是 Meta、OpenAI 啊，或是剛才這個處長也有講到，這些美國的科技公司微軟投入了數千億在打造 AI 的資料中心，然後投資人的心裡面就會很擔心，就是說這樣子的投入到底回報的時間點在哪裡？然後在這樣子擔憂的時候，因為很敏感嘛，市場上面有一點點風吹草動，就會造成我們現在看到的狀況。邏輯上是這樣嗎？對，理解。好，那這樣子其實這個股票市場上面已經有很多紛雜的資訊了。這個時候好像有一個完全不同的平行的世界，就是中國。中國也是做記憶體的这個長興存儲，代號是長興科技 CXMT， 在上海掛牌第一天跳空，漲幅直接來到了466%，非常的驚人。然後同一時間，市場上面在討論說，中國可以自己做出 DUV 了。處長，您剛剛說這個跟台積電其實沒有直接的關聯，可是我在猜，投資人他這個連看是說，美國都已經把所有的技術跟設備限制成這個樣子的，長臂管轄到這個中國也買不到所有的先進的設備跟人才，他還是有辦法做出自己的東西。那會不會有一天超越台積電，或是趕上台積電，只是時間的問題？OK， 我當然不敢說所有的東西一定會怎麼樣哈，但是我認為中國現在所做的事情其實跟台積電並沒有直接的關係。我認為現在的半導體的世界大概分兩個，一個叫中國，一個叫非中國。非中國主要以美國市場為主，台積電其實大部分的活動大概超過90%都在處理非中國的那個世界市場，尤其以美國主導的 AI 所創造出來的市場。那中國中國的半導體有沒有機會來進來參與這個所謂的以美國主導的非中國市場這件事，我認為是非常困難的。因為這牽扯到地緣政治的問題，美國大概是不會讓他去玩這個遊戲。包括你看，美國政府都盡量的能夠控制，讓 NVIDIA 不去賣給中國，其實有很多的生意做。那因為他怕這個中國的 AI 的應用會慢慢越來越厲害，他的確也越來越厲害這些事情，所以美中在這個半導體上是比較屬於防守型的活動在發生，也就換句話說，中國所發生的所有的東西，最後要把這個幣升到非中國的市場是非常困難的那是屬於這個地緣政治的議題跟一些
這個以美國主導的世界裡面，中國也很難參與。同時，中國大陸的半導體市場，美國也很難參與，因為美國首先，美國政府是不想參與，因为他不想幫中國，他用防堵的模式去幫中國，所以就會產生一種兩個世界，一個中國，一個非中國的世界在那裡平行進行。那只是過去的中國在發展半導體是從落後的國家慢慢起來啊。中國在發展半導體的時候，真的比如說它的第1年的半導體基本上就是中芯國際在2000年的時候有張榮軍的團隊，台灣的團隊跑去設立。它比起台灣是從90年代甚至80年代開始的時間是差很大的距離。那半導體這個世界呢，它過去從50、60年代開始的基礎建設都是控制在美國的手上，設備、材料這些部分，所以中國只能用這些已有的東西。可是這個美國一旦把它防堵下來，就讓中國在發展的半導體，從大部分這個嘗試來講，認為中國這下會被打死了。可是中國這個市場很特別。它的半導體市場大概是全球單一國家市場最大的一個市場，因為原因是因為它也做手機，也做這個電腦，就做各式各樣的汽車這些部分，它都需要半導體，所以那個市場超大，從單一國家可能是最大的。美國是控制的是全球市場，可能更大，但是從單一國家來講，美國市場也沒大到那個程度。但是因為中國有這個市場，他就可以用這個市場來養他的東西。長興存儲這樣的一個公司，如果從 DRAM 的競爭來講，在全球市場來講，它可能很難比得過三星SK Hynix 跟美光，前3名都排不到。對，它本來也沒有，它現在也還沒有。可是它異軍突起，從早期佔全球這個 DRAM。只有大概1-2% 的東西，現在一下跑到8%，變成單獨出來的第4名。這件事情對中國的這個，我認為它的士氣來講，或者它的整個市場對中國的看法，看到一個很好的成長的曙光。因為第4名這件事情，如果中國的市場更好一點點，然後做得更好一點點，是有機會進到這個前4。就是這個以前我們只談前3，現在可能有進到前4的這個也已經很大了呀。就8% 也不小的，因為美光從25%也掉到22%，三星從41%也掉到大概38%，就是長興存儲的那個部分吃掉的一部分的美光，一部分的這個三星SK Hynix 還是保持大概29%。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說，這件事情所以這是為什麼中國的這個股票市場在看這件事情，是看到一種這麼的樂觀是屬於這種民族英雄式的去看這樣子的一個東西，是未來中國真的可以在DRAM這個市場來佔領一個角色其實因為我不曉得你也應該曉得，台灣的DRAM很少能夠在世界舞台上面扮演，因為我們一直是屬於比較落後的，稍微大一點點的就是這個南亞科，然後還有一點點華邦。都經過了好幾十年世界先進本來做DRAM也被打敗了，所以台灣在這座產品上面是很難在世界競爭的。中國我認為它當然技術是，比如說我認為長興的一些技術是早期跟南亞，當然南亞的技術也是從海外來的license 來的，但是有些人他們是從全世界，包括從台灣到了長興，後來他們在那邊慢慢發展，就是人才來講不太是個問題 ，OK， 他過去是落後的，他可以慢慢追，慢慢趕上，再加上他有一個自己可以控制的市場，內需市場來讓這個長興存儲可以起得來在未來的部分，除非是長興存儲自己出我認為它會慢慢再成長到開始可以跟美光競爭了。中國就有一個說法，說大力出奇蹟嘛，就是現在整個就是傾全國之力，然後希望可以在半導體產業就是有自己的供應鏈。我這邊看到的數據就是說，中國的 DUV 當然沒有辦法跟台積電最先進的製程相提並論，但是其實對於車用或工業用的晶片，其實也足夠，是綽綽有餘，是綽綽有余的，對，而且未來還會繼續進步下去。對。
好，那這樣子我們整體的，比如說非中國的市場也都聊完了，中國的市場也聊完了，這一切对於台積電還有台灣自己的整個半導體的供應鏈，它的這個影響是什麼？現在一片跌幅，會跌到什麼時候？要反應多久呢？OK 我通常面對股票市場是絕對不敢預測因為我自己投資說在失敗的很多如果照我的方法，大概也會賠錢但是我覺得這個台灣的半導體產業的基本面是非常好的，非常的穩固原因是因為它沒有真正強烈的競爭對手嚴格來講，中國並不屬於跟台積電相關的競爭對手。剛剛講，因為台積電走的是跟着摩爾定律，用快速火車式的往前衝的模式。中國的半導體現在因為被限制住了很多的先進的設備限制住了，它走的模式是這個火車在往前走的時候沒有辦法走那麼快，因為引擎這些部分沒有辦法很快，可是它會走一條比較舊的製程，然後在裡面做創新的模式。早期像这個華為的韜定律大概也是這樣的概念。這個部分其實我們早期把它稱為叫做 more and more， 就是我們叫做摩爾定律的一條路，就是一條直線往下衝，另外一條路就是這個到一個站的時候，我在旁邊去開它的分支比如說在新竹就到內灣走分支的東西，最後也有一個市场出來。那 more and more 就是說我有很多的公司，事實上真正能夠使用先進製程公司在全世界大概也不過10家而已。但這麼多的公司在做什麼？他們就拿比較舊的技術，比如說28的技術，做一些比較創新的東西。所以 more and more 是在不走這個直線距離的部分，旁支的部分去做更多的創新。中國因為它的內需市場很大，它可以有很多的地方讓這樣的創新用比較舊的技術照樣可以有成果出來。這個是這反而是它的強项。因為一個走這種直線往前衝的，眼睛只看到前面 ，OK， 我們會把我們叫做過去走過的風景都沒有去看它。可是如果你可以在旁邊，在走到一部分的時候，就往旁邊去看看風景，去創造更多的東西其實有很多很多的這個市場，很多的世界都很美麗的。中國現在在走這一條。中國當然它2條路都要走，可是往前衝的已經衝不過美國，可是往旁邊衝的部分是遠遠超過美國。這讓我想到處長，您之前有把這個中國跟美國在科技上面的運用，用腦跟身體的譬喻去來講一下這2大國現在各自的這個應用的方法跟範圍，可不可以在這方面再多跟我們聊一下？為什麼是腦跟身體？什麼意思？美國講求的當然就是一個純粹的創新，比如說 Large Language Model， 它基本上就是把這樣子的東西像是一個腦的知識它有很大的算力，很大的分析的能力這個部分。可是在美國的話，最大的一個問題是，我有這麼大的能力的時候，我要用在哪裡我要用在製造，我要用在車子，我要用在生活。可是如果你到美國去看，美國在生活使用的部分事實上是相对落後的。对，當全世界在進步的時候，美國其實是落後的。那中國反而在這裡很強，我的腦比不過別人，我就把一個比較次級的腦去用在我的身體。我隨便舉來講，像電動車是一個例子。中國的生活科技是非常的一段時間你就看到很多的應用，因為它有很多的人口去來實驗，可以支持的創新。可是這個在美國的話，對於生活創新裡面比較沒有那麼強調，它強調的是一種基礎建設，它的所謂的平台，它的創新。可是，在生活上面成本很高，對比較看不太到在實際上在生活的部分。這個2個國家，他們的重點是不太一樣的。他比較喜歡走那個往前面走，往天上走，這個比較腦從 top down 去看這個世界。處長，那您這個比喻對於以美國為主的半導體世界跟以中國為主的半導體世界，它的這個 lesson 是什麼？就是它的影響是怎麼發展下去？這個影響，我覺得在長期來講
就是你會看到很多實際運用的東西，中國就會越來越強啊。我們舉電動車做例子，它現在已經幾乎是世界第一，那有辦法席捲這個世界。現在世界是用防堵的模式啊，你不要進來，哇，你太厲害了，我比不過你，对，我就保護啊，讓你進不来。以中國的做法，它基本上就是在內需裡面直接去使用，一旦使用以後，它就變成越來越厲害，越來越厲害以後，它自己國內當然很好，它當然想要外銷啊，把這個部分往外面去影響，就看這個世界怎麼接受這個新的這個應用啊，在生活上面的應用啊，如果你是用 Amazon 買東西的話，你就可以買到很多的所謂的中国貨啊，那因為又便宜，有時候又好，但是它在產業上面有一些國家會選擇用保護主義，比如說電動車這件事情不讓進啊，就不會不讓進，所以但是其他的國家呢，就要自己要想辦法，所以其他的国家跟中国做生意啊，應該說啊，很多事情這個新的發展新的東西，最早的能力通常發生在歐美先，可是中國很快的會學會。一旦他學會以後，他的量產能力、他的應用能力會變得很強，他有機會回過頭來反噬這個原來的市場 ，OK， 所以這個是一個現在中國在這個應用上面跟其他國家啊怎麼找到一個平衡點這些部分，因為中國不能夠只有它的內需市場，雖然它內需市場也很大了，所以現在這個世界，我覺得他們現在在走一條怎麼從中國的應用市場往外移的啊，這個部分能夠外銷到別的地方，因為它還是需要啊。那這個市場有可能會延伸到東南亞啊，也有可能會延伸到歐洲，比較難延伸到美國，因為美國比較會保護這件事情啊。歐洲現在也在保護，但是東南亞可能是一個更有機會開放的世界。所以這個世界還蠻好玩的，就是說這一種實體應用的市場的產品，往往中國領先啊，它成本也比較高，然後能力也比較強。可是那種在雲端上面的活動啊，或者用雲端的活動、用腦的活動，還是美國優先。你可以隨便舉例來講，像用 Facebook 啊，用什麼東西，大部分都是美國的大型的平台。對，那種大平台那種在雲端上面活動的東西。在全世界現在還是美國影響，那當然跟語言有關，因為英文還是一個全國世界流通的，所以這個腦這個部分跟語言有關啊，是一種溝通的模式。因為英文是一個國際語言，所以它比較容易影響。中文畢竟啊，以中國的強項，如果以中文為主，它的影響力自然不如美國。處長，那我們背景的這個了解聊了這麼多。怎麼支撐？處長一直告訴我們，上一次也在我們節目當中提到，就是台積電的基本面其實還是非常的好的，而且如果投資人繼續相信台積電，其實也是一個理性的做法。因為台積電現在主要是針對這個全球市場，對，雖然它中國有一些，不過那個實在小得可憐哈，所以它主要的重點是以美國市場為主。台積電最大的客戶都是美國的公司，所以這些公司只要賺錢，台積電就這樣好。台積電比較怕的是說，這些公司後來都不賺錢了，那就完了 ，OK， 這不就是市場現在最擔心的嗎？因為這些公司花了太多錢在 AI 投資，比如說基礎建設上。沒錯。所以但是我們去看過去台積電經歷過2次比較大的危機，第一次叫做2000年的 .com， 那個時候台積電的確下來，股票從200多塊突然降到大概70塊左右，所以台積電有下來過。第二次的金融危機是2009年、08、09年，那個時候叫這個次貸危機，那個時候台積電股票又降到35塊，在那個時候整個的影響非常非常大啊！突然就很多訂單就不見了，因為在次貸危機，美國自己有很大的問題。對這個部分，現在 AI 的這個所謂的影響，比起那2次，我認為是不太可能再發生那一種式的危機。AI 的需求一定還會存在，因為它已經回不去了啊！這種使用 AI 啊，讓 AI 來改善這個人類這些部分，只是說過去的成長速度太快啊，它一定有機會，一定可能會變成所謂的放緩，然後可能在某個機會再來上來。
現在最大的情形就是在 AI 這個浪潮裡面，因為我們看到的在教育得到幫助，在很多事情我們使用做事情有一點效率，可是這些有效率的東西到底賺得到什麼錢？我們看到美國因為 AI 就把很多的 engineer lay off， 現在開始又覺得有點後悔，應該不應該 lay off 那麼多人？是可以 lay off， 可是要不要再慢一點點的部分？所以在 AI 在發展的東西有很多調整需要去做，現在某人還在初期的調整期 ，OK， 跟 Internet bubble 在前面的時候是調整期，只是那個 bubble 時機不對，那個時間太早，所以它就掉得很厲害。現在我覺得大概不會掉得那麼厲害，可是它有沒有辦法繼續成長，像瘋狂式的成長啊？那相對來講，這個過去是美國用資本主義的概念，我反正很有錢，越有錢的國家我投資越多，我就占越大。其實這是 Google、Microsoft 他們的思維，因為他們競爭是用這個叫做軍備競賽的方式在競爭，因為他們都很有錢啊。台積電也因為這些很有錢的客戶，我們當然就變成也有錢，我們賺有錢人的錢，所以它的產能就會提升。花了投資去蓋了很多廠，目前看起來那些都是真正實質的需求在看，可是這個需求到一個程度以後，會不會慢慢減緩？另外一個，我認為另外一個對於這次 AI 的東西有一點點影響，是最近的 Kimi 3的起來，早期的中國的DeepSeek 跟 Kimi 3，它代表的一個東西就是發現，其實我好像不需要花那麼多錢，我就可以我可以得到一些跟這些花很多錢得到的結果差別不會太，模型可能他們還是厲害，可是真正使用，我要開始去在我使用上面 ，Kimi 3好像結果其實差別也沒那麼大。那說投資報酬率來講，我該不該花這麼多錢？因為有另外一邊告訴我說，可以不必花那麼多錢去做，所以讓很多的人去有想象力說這個資本支出到底合不合理？我還要不要用這種模式去做？因為我剛剛講那個摩尔定律所帶出來的那種叫做我稱之為失速列車，它有時候會走到讓人迷失方向，因為只能往前走，然後要投資前要做這個事情，所以現在有另外一個人帶給這個另外一個訊息說這條火車可以比較便宜的往前走，比較不用那麼投資那麼大的往前走的時候，所以會讓這個 AI 的未來的需求產生一些不一樣的想象力。尤其是 AI 這種運算這個東西是耗能，對於整個世界的影響會很大，所以有一些比較偏社會主義的人，他會反而更喜歡那種比較不需要耗那麼大資源的部分，就是很多事情90分就好，還是你一定要100分在這個世界裡面是不是足夠就好？這個東西是不是？而且 AI 走到到了失速的時候，它回來會反噬人類。剛講了這麼多都是財經跟產業面的消息嘛，不過呢，最近也有另外一則新聞有讓我特別注意。其實處長您上次來節目的時候有特別聊到，就是整個台積電的體系1-2個人其實是沒有辦法造成多大的傷害跟多大的威脅的。可是從今年4月開始呢，東京的威力科創的前工程師陳立明就因為涉嫌竊取了台積電的營業機密，判處了10年的重刑。然後馬上到了就是這個月，檢方還依國安法起訴了台積電前副理陳志堅，因為說他在香港人丁小虎的吸引他之下，合謀挖角了台積電的人才，竊取了21份核心技術資料。處長，您的這個說法還是想法還是一樣嗎？就是其實這幾個人根本動不了台積電真正核心的護城河。對，其實洩密案最大的一樁就是早期台積電跟中芯半導體的訴訟案當時我負責點18、點13，那個時候張汝京去了中芯半導體找了一些人，他們真的印了很多東西，因為早期台積電在機密保護上面說實在這是比較稍微開放尤其是像我們從美國回來有很多東西，我們也不覺得有什麼了不起這個東西。我那個時候在中芯在創立的之期，它的一些舊的技術一開始的技術的確是從台積電偷取的，因為後來有很多的在法庭上的證據，我也在法庭上作證。好那樣子的事情的確中芯做出點18
這個後來做點13啊，做出一些東西。可是後來中芯在發展這個東西，在40奈米碰到一些瓶頸，28也碰到瓶頸啊，也做不太下去。那最後還是梁孟松去了啊中芯國際，才重啟這個技術的這個部分，從28奈米一直做到這7奈米的部分。所以一個當你去所謂的竊取某一個機密的東西啊，通常都是一次性的啊，就算我全部偷掉，整個技術我全部偷掉，全部都偷掉。假設我說最糟糕的情況，对我当然他们這些人沒有能力全部偷掉，因為東西太多。但就算全部偷掉，它也不過是一次性的活動。OK， 就是一個技術，然後想辦法。那之後呢？你會不會再繼續開始？台積電的這個引擎，它每一代那個引擎往得非常非常的順，基本上就是一種所謂學習曲線的概念啊。我做完一代，再做一代，再做一代，我越來越厲害，越來越熟悉啊，事情就可以做出來。當別人假設偷一代的技術啊，下一代啊，它是用偷來的，它不是自己發展出來的。下一代它要自己發展的時候，它必須再重啟爐灶，但它沒有從頭做到尾的經驗的時候，就像早期的台積電，我們都是技術移轉，別人的技術來，這樣的技術移轉不能夠，還是沒有辦法讓台積電自己做技術。到了我們是到後來從美國回來，用自己發展技術的觀念，在美國做技術，那樣子的運作模式才起得來。所以一個公司要對台積電有影響，主要還是它的體質的問題啊。所以偷東西，一次性的偷東西是絕對不會產生，這還有短期的作用啊，一些影響，可是它的影響是非常小的。我講的最大的就是羅威人事件啊，他有機會接觸到很多的東西，可是我認為他那件事情對 Intel 的影響也有限，因為 Intel 的人也是很驕傲的，他通常也不願意去啊，因為這裡面有很多東西是可以 traceable 的啊，可以看得到的，所以那機密保護這件事情，它是一個必要的啊，它多少有一點殺雞儆猴的味道啊。那我當然也認為我們很多年輕人哈，剛剛講這些婦女，他們在竊取這個東西，當然為了個人的利益。其實這後面會牽扯到一個利益跟文化的問題啊。為什麼這一些年輕人他會為了這個利益，然後去冒這個風險？包括羅威人，我也覺得不是很理解，他已經有這麼多的資源，拿了這個工研院的院士啊。他為什麼要去讓自己做這件事情，讓聲名敗裂？這個所謂的我們稱之為晚節不保。OK， 所以這些東西最後回到啊，我記得我在台積電在負責機密保護委員會的時候，我有一次在公司給演講，我認為這是人格特質的問題。所以後來我一直覺得我們要去讓人去理解為什麼這個不是你的東西。啊，不應該去偷竊這件事情，它回到一個人的基本價值觀的問題。我們怎麼讓我們的孩子理解啊，這些東西是有一種啊，在生命上面一個很重要的一個東西，而不是只為了錢啊。錢這件事情啊，我後來慢慢發現到，很多人開始，包括在台積電的員工，窮的只剩下錢。如果你眼睛只看到錢，你就容易去做這些事情，因為你完全沒有任何的好的價值觀。今天我們聊了很多，從亞洲科技股市全線下挫，然後再聊到這個 AI 的真實的需求跟台積電的關係，還有就是這個世界其實現在有兩個完全不同的世界，以美國為主的半導體跟以中國為主的半導體的世界，其實在這個服務的客戶上，這個速度上其實是截然不同的。最後再聊到這個間諜案，其實處長看到的是更深的人格的跟價值觀的問題。其實每一集在主持相關國際線，我都覺得我們在看一個時代很特別的時間點。那尤其現在要回答就是 AI 的需求到底是不是真實的，我覺得市場跟投資人還需要一點時間。與此同時，我們希望下次還有機會再邀請處長回來分享您看。謝謝陸小姐，今天很開心。相關國際線的時間就到這邊告一段落了，我們下周同一時間再見，大家拜拜。拜拜。